啊，不怕啊，不怕啊，不疼的啊。医生是救病人的。嗯。好好配合医生啊。那昨天晚上咳的怎么样？厉害一点吗？有没有点减轻嘛？咳好像没听到咳那么大声了，咳是咳，但是次数好像稍微减一点点。稍微减一点啊。嗯，但是他清鼻涕还是老是有。继续雾化，那个他应该把那个液体给他打上一点液体吧。现在听起来他那个肺呼吸音还不是。就是这样子。打针呀？吊针？啊，给他输点液，他怎么样？他打吊针配不配合？我不知道他打吊针，等一下他愿意打没有？这块不愿意打，疼痛。小朋友，给你打点液体，好不好？不疼的，不痛的，扎完针就不痛了，好不好？那个打多久啊？最起码要打1个小时，那要用2组液体。打不打针？打的好的快一些。啊？打针网站？打不打针？打今天得了呀，是吧？不打。他不想。你不打你就打那就好的慢一些，好不好？嗯。不打不打。那就还雾化吧，继续雾化吧。嗯，先雾化看情况喽，是吧？打针一点都不怕。雾化能最好1天雾化2次。一天抱着抱抱哎，天天要抱抱抱啊，搂好搂好。但是呢，没像昨天像那个痰盂了，知道吧？嗯。你没感觉他那个咳的频率少一些了吗？啊，不像那时间一阵子一会儿咳一会儿咳的，是不是？嗯。这个老爷子买了拿喝补阳水的，倒在里面没习惯，倒这碗里头，看一下这种老的还好喝还是嫩的？你尝一口，你先尝。有点脏。没事，你到那口子那里。好喝没？好清甜。真的？有2个滴出来。哇，这个椰子水。好清甜，好喝。哎，对。我觉得比那种嫩的好喝，是不是？老的好喝。这是好补阳水的。哇，好香。好硬。那你还羞羞，你要爷爷抱。哎，他吃一口。爷爷抱。吃饱了。吃饱有力气了。翻跟头了。可以锻炼了。走开噻，走开，爸爸封谷子了，过来妈妈这边噻。
好漂亮的谷子，思乡成种，思乡米。这都没有。这边是打出来的那种空骨皮啊，骨皮。这边就是接这个谷子，接这个好的谷子。这谷子现在在封谷子，今天把这些新谷子全部封好之后，先封好，然后再装好。我们是先割回来，然后晒干再封好，然后再装好再系啊。这个包粽子的也在选这个包粽子的神抽来晒干。哦，青悠悠的，大一根。包粽子我们都是用那种天然的。哦吼，扯了好多这个白菜秧回来，好嫩。现在这今天就一样检查，明天都说你还没发动，像这样时间把这些米帮你反正先寄过去。可以啊，先帮他们寄了吧，到时候要等我生完小孩。生小孩就要投个半个月了。看到这米好好啊，它有一点碎米，有一点黑米也没关系的，因为我们这个没有经过抛光，没经过打蜡的农家米，原生态的，机器打出来就是原有的样子。机器打出来它是有一点。是啊，小机器打的嘛。不过还很好哦，这个米很好，新米。这个米已经打好包了，一袋一袋，5斤一袋，我们是10斤起计嘛，5斤一袋啊。这米这样子装保存很好的。我们还打了一点这个真空，打一半啊，稍微打了一点点，打得太紧了也不好，我们稍微打了一点。现在打着包，这个米在打包。到了家头可以拿回来。我们这米今天才打回来，很新鲜，有点这个小碎米啊、小黑米，这是正常的啊，不抛光、不打蜡、无加精白啊，原生态米。这个米吃了几10年了，我们这思乡米啊，很好吃的。这个品种产量低，所以才是这个米才是那么好吃。现在是我们这个米是一袋一袋真空装好的啊，这样存放的久又干净又卫生。然后先装好之后，然后再装一个这个小麻袋，这样子，然后再装一个盒子，这样子它就保险。这个米它就不会寄快递的过程中，它也不会说打散出来，又卫生，这个装的很好的。虽然说成本高一点，但是我还是愿意这样做啊，这样寄过去的米，它就万无一失了。这些都是装好的，10斤一捆，10斤一个麻袋，10斤一个麻袋，里面有2小袋，待会再装箱。这些还没封好，这些都是装好的，待会搬到车上去。这个装好了3人车啊，这边是寄快递的，这边是本地的要的，用麻袋装就可以了。然后1、3人车都是。